各位观众朋友晚安。今天开始大陆冷气团逐渐减弱，那因此在天气上面的反应的话是温度略有回升，感受比较明显的是全台各地的低温都回升到16到18度左右，跟前两天比起来是相对比较温暖一点点的。不过啊，在今天开始到星期三，受到南方云系的影响，全台云量增多，而且都有下短暂雨的机会。详细的情形我们来看一下卫星云图。我们从卫星云图上面可以看到，南海这边有个低气压，这个水汽顺着低气压的外围慢慢移向台湾，影响到台湾附近的天气。因此明天的天气跟今天类似，全台云量都是比较多一点，而且各地都有下短暂雨的机会。那么也由于云量比较偏多，因此在高温的回升比较有限。在北部还有宜兰花莲地区高温约22到23度，中南部地区跟台东地区的高温大概在25到26度左右。那么因为会下雨，请大家出门记得携带雨具。那么在清晨跟夜晚的温度还是比较凉，低温大概都在16到18度左右，所以大家出门还是可以携带一件薄外套是比较好一点的。那么在室内使用热水器及瓦斯要注意通风，避免一氧化碳中毒。另外呢，在海面上附近的风浪都还是比较大，都有8到9级的强阵风，所以从事海上活动请特别注意安全。以上资料由中央气象局提供。明天在不少地方都有下雨的机会，至于气温方面的变化，我们来看看以下的详细资料。好，我们看到北部从基隆、台北、桃园到新竹，一路都是阴有雨的天气，气温最低17度，最高23度。中部地区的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南投和云林，降雨的几率也有40%到60%，气温最低17度，最高25度。南部的嘉义、台南、高雄和屏东同样都是阴有雨，气温是18度到26度。而在东部地区的宜兰、花莲和台东也都是会下雨的天气，气温16度到25度。在外岛部分，澎湖、金门和马祖同样都是阴有雨，马祖是13到18，其他地方16到25度。